侈品真是让人又爱又恨的东西。爱的是它高端大气上档次，穿在身上倍有面子；恨的是它价格太高，买一回像抽了好几管血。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些让老百姓趋之若鹜、视若珍宝的奢侈品，卖不出去了怎么办？没错，就是一把火烧掉，烧掉也不卖给你。听起来是挺不可思议的，但巴宝莉就是这么干的。巴宝莉在奢侈品领域算是比较知名的品牌，从1856年创办开始，就一直是英国皇室御用品，风衣、香水风靡全球，而且定价超级贵。下面这件基础款风衣就要17500，突源于巴宝莉官网，虽然贵，也有很多中国人去买。巴宝莉 30% 的营业额都是他们贡献的，为了进一步打开市场，他们还请了小鲜肉吴亦凡代言，然而并没什么用。由于各种原因，他们近几年的销量开始下降，当然他们也在想办法。可能你以为他们会打个折啥的，并没有。巴宝莉在上一年里把他们积压的库存全烧掉了，总价值达到了 2.5 亿人民币。在过去的五年时间里，他们也一直是这么做的，总共销毁了价值超过8亿人民币的货物。普通人连买一款衣服都费劲，全都烧掉简直是太丧心病狂了。知情人都说，这种情况在奢侈品行业里算是潜规则。拥有卡地亚、安宝龙两个奢侈腕表品牌的 Richemont 公司，在过去的两年里从珠宝商手里回购了积压库存，他们把手表上的钻石都回收了，剩下的部分就全部扔掉。这次共销毁了价值4亿欧元的商品，要知道在国内光一只表的标价就6-7万人民币，一次性销毁这么多产品，很多人都骂他们浪费。突源于卡地亚、万宝龙官网，还有大家最熟悉的耐克，前一秒还在纽约的商店里摆着卖呢，下一秒就进了垃圾桶，可以说是光速变垃圾了。甚至有在自家商品上泼绿油漆的，见坏之后扔掉的。那些被销毁的奢侈品不计其数。很多人在问，为什么这些厂家宁可烧掉也不打折卖，哪怕是把他们捐给穷人也很好啊。毕竟世界上有好几百万人没有衣服鞋子穿，奢侈品厂家的想法是跟普通人不一样的。在某家奢侈品高管眼里，如果品牌要走高端路线，就不能让错误人群拥有这些商品，因为没钱买不起你家奢侈品就属于错误人群。要是说不同的消费者还可以理解，这个生硬的说法真的很让人生气。对于他们来说，这么做都是为了利益，费尽心思销毁自家积压库存，一个是怕流入灰色市场，二道贩子倒买倒卖，这样正品就卖不上价钱了，另一个是为了保持品牌的高端属性，设计师拒绝在任何渠道打折售卖。要是无论什么人都能用上他们家的东西，那就不叫奢侈品了。看起来说的有点道理，可这也不是收好记忆商品的理由。怕浪费完全可以少生产一点，那些奢侈品商家却一边想着生产的产品越多越好，这样才能多捞钱，一边又不想打折，要把多余商品都烧掉，真的是太扭曲了。光巴宝莉一个奢侈品牌就被骂得够呛。环保人员说，他们的定价很高，但巴宝莉不尊重自己的产品，也不尊重花费的努力和自然资源。巴宝莉的回复很有意思，说他们用的是高端焚烧炉，之前就已经尽可能的让商品发挥预热了，对于更多的事儿，他们也比较无奈。而且巴宝莉在去年4月与一家美妆巨头公司签了 1.6 亿美元的香水美妆经营协议，可能未来他们还会销毁更多的香水美妆产品。信息源于观察者网，奢侈品行业爆出的丑闻让人想起了历史课本上的资本家倒牛奶，都是宁可毁掉也不给没钱的人用，他们为的就是保持自己的利益，靠着营销和各种渠道人为的划分高低贵贱，好像买了他家奢侈品就是个高级的人一样。但站在这些奢侈品背后的
是伦敦买不起房设大街的门店保安大爷，是土耳其血汗制衣工厂的难民童工，和东南亚被污染了的城市，厂家烧库存，只是奢侈品行业几十倍、上百倍利润的冰山一角罢了。部分信息源于环球时报、北京商报。